哎，好靚啊都啊！ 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梁啊。今天来农村看一窝小狗，嘢都好肥。这两条都是黑狗，好肥，看一下是不是乌黑啊？到底是不是乌黑，就要看一下舌头才知道了。啊，这个小狗现在20多天了，看洗头胎啊，这个头板都不错，这个是乌黑犬啊，有黑色素的，看到没有？會黑哥。啊，100%黑的，看一下咁我食粥佢。啊，有黑色素的啊，这真係有个是乌黑。喺度嘅呢。大家看，虎头马尾的，这里小狗都是。再看一下另外这条，粥好好食㗎。再看一下啊，这条更漂亮，头板再看一下。我食粥佢。圆头短嘴小耳朵的，看一下舌头吧，看看是不是乌黑。如果是乌黑就定下来，这条看不出来，因为太小了，再过段时间才确定。这条就100%是乌黑的，大家看清楚一点啊。個質量啊，個質量啊，咁我食粥嚟㗎嘛。啊，这条就有黑色素的，看到没有？有黑色素的，长大一点，100%原翻笨黑的啊。好，现在就把这窝小狗定下来啊。这条母狗也是乌黑狗，食粥啊，纯種的中華田園犬啊。就一對黑啊。呢份牛奶食得我好公道公。哦，他叫我拿牛奶來餵小狗。食牛奶邊度食添？嗯。刚才老婆婆跟我说，她叫我现在就把小狗拿回家。她说叫我用那个纯牛奶喂小狗。如果对养狗有经验的朋友都应该知道啊，其实纯牛奶是不可以喂这么小的小狗的。如果喂了这么小的小狗，它会拉肚子的。其实这种才20多天的小狗，如果真的要把它拿回家的话，一定要喂那个羊奶粉，羊奶粉就不会拉肚子的。这种才是真正的纯种中华田园犬乌黑小狗，但是现在才20多天。如果现在把小狗拿回家，大家说能把小狗养活吗？